啊，90年代那会儿在北京的小茶馆，就琉璃厂，东琉璃厂西琉璃厂我都说过了啊，小屋跟那儿说书能坐100人，也就是都说过三国呀，什么水浒啊，西游记啊，隋唐演义啊，什么这类的书几乎都说过来了。嗯，四大名著里边只有《红楼梦》不能说书啊，为什么呢？你说从古至今，打明朝开始有的评书评话，到现在，你听哪位评书大家是以说《红楼梦》起家的？没有，《红楼梦》这本书是看的书，是研究的书，而并不是说的书。说我跟这儿说《红楼梦》，您也没人听，有人看都看不下去。艺术这个玩意儿很公正，你哪怕说就讲一鬼故事，我们村什么王大爷抓妖精，这您都能听。啊，我给你讲一个，说这个我要讲大套的整本的《红楼梦》，没人听。啊，说贴这个那就骗观众，因为这不是评书。你好几百年有评书了，你瞧哪位评书的大爷是以说《红楼梦》起家的？不可能，因为那个时候拍个电视剧还行，啊，或者买本书看都行。它不像什么《水浒》啊、《西游记》啊、《三国》啊，故事性强，能让说书人赋予的东西多。你说我跟这40分钟就说贾宝玉心理活动，这也不像话。当然，倒不是说这咱不能说，没有没法不能说。想当初天津有说书先生，外号叫杨瞎话杨先生，啊，杨先生说什么呀？说报纸，啊，中午吃完饭，大家出来上街买张报纸，过去啊看看报纸，然后到茶馆往这一坐，这报纸搁桌上哈，底下坐这么50-60人，就给大伙儿讲这报纸。你看这儿说了啊，这政府说什么说什么，当当当当当。你看这儿还哪儿杀人了，如何如何？他跟人一说，用自己丰富的经验和个人魅力讲这报纸，连说带白活，这真假都有。老百姓也爱听，啊，所以说这是个案。那么说这个这几套书里边，您要问我爱哪个呢？其实还都行。《西游记》我也说过，但我说呢，你不能跟吴承恩一模一样啊。人家6块钱买一套上下本的，人自个儿看了，不用听你啊。为什么呢？说书说的是什么？说的是书里没有的东西。三国谁不知三国呀？水浒谁不知道水浒啊？为什么听你听的就是书里没有的东西？卖的是先生的知识和个人阅历。为什么小孩说不了书？这书里边可能会有什么国家大事啊，或者天下大事，一个8岁的孩子跟这儿给你分析秦朝六国如何如何，你不信，不可，他连村都没出过，他给你讲那个不可信啊。所以说一定卖的是先生的能耐，你听完之后，哎呦我的天哪，人家这了不得，哎，这才叫说书的先生。当然了，就是这些个闲白啊拉的典故呢，它是有个尺寸问题的啊。说我上来就讲书讲这故事，当当当啊，10分钟说完了，我唠一故事大王，这不管用啊。适当的时候加入适当的典故和题外话，完全来这个，我们叫兑水，就跟电视剧似的，10集的故事我们拍60集的，就往里边兑水添闲白儿啊，那也不是不行。分什么场合，你比如说这个在茶馆说书，底下坐80人，那随便来吧，肯定是5块钱一张票，2块钱一张票，天天来你跟那儿听随便听。但是要说北展，我在北展说过书，北展卖齐了3000个座，人家花1000块钱买张票，3000人坐底下听你那儿跟人说废话，那不像话，说不了半个小时底就造反了啊。所以节奏要快，给的东西要多，什么场合什么观众说什么书，这是有一定之规的，很科学，不是胡来啊，不是胡来。那么今天咱们说水浒说哪儿呢？我其实特别犹豫这点事，说什么说哪儿，说哪儿都行，但是呢时间是有问题的啊，前面这几场都完了，最后给我留点时间，就这点时间说书啊。你比如说水浒，一说武松，咱们今儿打算说武松。武松热闹打虎，这一个打虎怎么得说一周啊，最起码啊3碗不过岗，景阳冈那酒馆里边就得说个3-4天啊，因为我那个特别热闹，包括这掌柜的怎么回事，这伙计怎么回事，要想上山且麻烦，就到不了山上啊。对啊，3-4天才能上山，上山之后打虎还得说个3-4天，一个礼拜的事儿啊，说个打虎说一个礼拜，对，我没有时间，是不是？你要说这个斗杀西门庆、潘金莲戏书，光一个戏书那就得一个月啊，不是这么简单的事儿。西门庆找王婆商量这事儿成不成，王婆说这事儿这里边有10分光，所谓10分光就是我给你安排这事儿怎么怎么能成了，这算有1分了，怎么能成了有2分，就一个10分光就得磨分2天啊，光一个潘驴邓小闲就得讲1天，所以说那玩意儿实在是不像话。所以说就窄点儿，不是正书里边的东西，难就难在这儿了啊。
这说书啊，你要说正经的啊，两军阵前，咱们这边来八千人，那边来一万人啊，这开始开打，这我好跟真的似的啊，这多好说。什么难说？就是那不是输的地方是最难说。小节骨眼儿，听人情世故啊，可能就两个人坐着聊天几句话，他说一句，他说一句，您要站在不同的人角度去考虑，难就难在这儿了。那么今天咱们说说哪儿呢？就说在斗杀西门庆之后，因为斗杀西门庆是这书里边挺热闹的一个段落，高潮迭起啊。五二爷是阳谷县的都头啊，腊月底奉命进京城公干，四月半返城，兄被人害，嫂被人奸，这才怒从心头起，恶向胆边生，狮子桥斗杀西门庆，两条人命。县太爷史文魁其实是很爱惜武松的，哎呀，心里为难，按说这是必是死罪啊，那一条人命都得抵偿，何况是两条啊。师爷出主意说，这个五二爷也不错，您想方设法的给他，能不能在笔尖上咱们调理一下，身在宫门内必定好修行啊，六扇门里边的事儿好干，您明白。老爷说好干是好干，这个东西不是我说了算，人命关天，得写完之后往上司报，报到省里边，到省里这说不出来呀、啊。师爷说这个见奸杀奸呢，对不对？那不对呀、啊，老爷说见奸杀奸得在一块儿啊，对不对？夸一推门进来，潘金莲、西门庆两人炕上睡觉了啊，这儿拿起刀来啪啪杀了，见奸杀奸，打到天边有理，这个不行啊，一个是在灵堂里边，一个死在饭馆了，这怎么见奸杀奸呢？是不是？这不行啊，这个，哎，老爷您糊涂。老爷说：“我怎么糊涂了？您明白这道理啊？咱们按大宋律法来说，撒手不为奸。说这男的跟女的俩人手拉手，这算有奸情。一撒手没事了。为什么撒手不为奸？但这个您把详细情况写清楚了啊，您把这个您的个人感情色彩用到里边去，您想方设法想让他活就能活。哎呦，知县大人史文魁真下心思了哈、啊，用词之婉转是从来没有过的。”反正简短截说，要想保一个人，有的是办法。王法是人定的，有的是辙啊。递到省里去，到后来公文回来，果不其然，判了一个什么呀？充军发配，啊，上司能够体谅，看字里行间看得明白，这才定好了。六月初充军发配，要把武松从山东阳谷县发到哪儿？河南孟州。山东阳谷啊，这个在山东的聊城地区，咱们现在说啊，这个孟州呢就是过去的河南孟县，现在叫河南孟州市，不知哪位去过啊，这地儿都有啊，从这儿到这儿发配不是特别的远，但当时来说这就够瞧的了啊。充军发配按照上面规定说呢，三年之后再送回来，官复原职。哦，这是法外开恩呢啊，充军发配到那儿三年回来还是都头，上上下下看完之后都是非常的满意。定的日子是六月初一就要起戒，起戒可不是什么长疮那个啊，起戒啊就是发配的意思。清晨起来，阳谷县令史文魁换好了衣服，转屏风入座，吩咐一声来呀，带武松。牛打底下就把武松带上来了。别瞧这些日子做奸，吃的喝的方方面面都很好，他是这儿的三班衙役的都头，没人敢惹他。那什么叫都头呢？就是现在来说啊，就是阳谷县公安局局长这个身份啊。所以说他在这儿没有人敢对他如何，又何况哥们兄弟关系都很好，所以照顾的都不错，而且街坊邻居啊这些人老来探监送好吃的，所以说五二爷精神状态特别的好。上的堂来，跪倒在地见大老爷。史文魁把这事儿就说了，说武松啊，现如今上司公文到来，你充军发配河南孟州，三年之后回来，你跟那儿可别闹事儿，三年回来我还用你当都头。说了一声谢老爷，老爷吩咐一声来呀，赐字。什么赐字？不是说老爷拿毛笔写点字儿还给你送，不是，脸上刺字，你是配军，脸上拿针得刺上配军这两个字，走遍天下知道你是一个犯了王法的人。但您别小瞧这个刺字，就看你花钱没花钱，或者是有人没有人了。比如说
你花钱运动，或者说你有身份，那么给你刺字儿的时候呢，第一，这个针用最小号的绣花针啊，在颧骨这两边刺这字儿啊，配军，配军俩字儿啊，一边两个，拿最小的针给你跟这扎，扎出字儿来之后，这个血孔啊不挤，扎完之后这有针眼儿，针眼儿带血，这个血不挤，拿淡淡的墨水给你揉一下，就算拉倒了，啊，这个东西好在哪儿呢？等这嘎吱一掉了呀，然后再过一个夏天，几乎这个看不出来，就你花钱了，让你不丢人。你要说没花钱，或者大伙恨你，就拿那个纳鞋底子的针，跟锥子似的啊，哎，找眼神不好的给你刺这个字儿，眼神不好，字儿也不好啊，写的倍儿大，写这配军啊，刺的结结实实的，完事给你挤这个这毛细血孔，把这个针眼里边的血挤得特别干净，然后用头一号的蓝靛黑墨结结实实的给你揉啊，踏踏实实揉，是吧，揉的都冒出来算拉倒啊。揉进去之后有那鞋底子，咱们穿的布鞋，那鞋底子，布鞋底子拿火烤一下，烤热了在这烫，为什么呢？就让这个字儿啊清楚一些啊，烫烫烫，打这起这辈子都掉不了，走到哪儿脸上半拉脸都是字儿啊，佩君，你到天边也看得出来。那么说五二爷这个呢，您放心，都是自己人，拿小针给他刺啊，刺完之后呢，说句良心话，当时刺当时看不出来，二爷长得挺黑啊，你想那墨汁还没脸黑呢啊，不叫事儿。大人言行，大人看了看，心说没看出什么来，得了，也就这样吧。三年之后回来，他还是我这儿的班头啊，都头，脸上带着字儿也不好看啊，就免了这个名人字画吧啊。书生好，可以来呀，传长戒，长戒，长途的这个戒差啊，就是谁送他去，得有这么两个差人，一个叫朱培，一个叫赵凯，都是衙门口的人，两位上来见大老爷请安，拿公文领所有应用的东西，穿资弄费，以及每人领了一根水火无情棒。水火无情棒啊，就是咱们瞧见那个戒差都拿着一根大棍子啊，多粗呢，碗口粗细，两头呢包上铜皮，当中这块呢拿藤子缠上了，一头刷的红油，一头刷的黑油，所以这叫水火无情棒。拿这个干嘛？走的路上这个犯人不听话打他，或者犯人太听话了，有时候身体不好怎么办呢？这两根水火无形棒肩膀一弄呢，跟个小轿子似的，可以抬着他啊，这都得临出门的时候先领。这一切都得了，老爷说你下堂吧。武松没动，往前故意爬了半步，大人求您法外施恩。老爷愣了，你还要干嘛啊？法外施恩可以了，你这一口刀两条人命，对吧？到最后没判死刑，而且刚才刺那字儿我们也瞧见了，我离这么近我都没看出来有字儿，对吧？我还许给你三年之后回来还跟这当都督，法外施恩怎么？你还要干嘛呀？这是啊？所以老爷没明白啊。武松，意欲何为？就是你打算干嘛？武二爷眼泪下来了。这么大的个英雄啊，从来没哭过，这会儿眼泪下来了啊。大人，求您把我哥哥的骨殖包赏给我。怎么回事啊？哥哥武大被人杀了啊，到最后一把火给烧了，烧完之后连骨灰沫再剩下的骨头弄了一个包，这个包在堂上当时是作为证物啊，老爷收完之后就存到库里边了，所以我求您把那个赏给我。哦哦哦哦哦哦！老爷这才明白啊，好好来呀，给他取来啊！你是要随身携带吗？是啊，自幼跟哥哥一起长大，我二人，哎，没想到落得如此一般下场。我充军发配，不忍心让我哥哥的骨殖在库里边存着，也许找一合适的地儿呢，就把哥哥入土为安了。好好好，给他拿去。有人上库里边给取这骨灰包去。说起来哥俩的交情感情确实特别的好，为什么呢？
这位武松没见过父亲，想当初在娘肚子里的时候父亲就去世了，出生三个月母亲去世，是个苦孩子，就哥哥把他养大的，挑着一个挑卖炊饼，后来没辙了怎么办呢，前边腾空了，前边这筐挑着兄弟，后边呢是卖炊饼这套东西，走到街上瞧见谁抱着孩子呢，求人家喂我兄弟一口，完事给人两个饼，就这么着愣把兄弟拉扯大了，所以是长兄为父，真拿他当爹那么看待，为什么说为了哥哥报仇死都值，就是因为哥俩这份情谊在这儿。大老爷派人由打库里边把骨殖包拿出来给了武松，武二爷跪倒冲着这包袱磕了两个头，站起身来抱着这个跟大老爷跟堂上这些个差人们打了个招呼，转身就出来了。外边这俩差人朱培赵凯这儿等着呢，二爷咱们走啊，哎哥俩辛苦了啊，这一路您嗨，您别说这个，咱们都是 一家子没事啊，三年后您回来您还得路位高升呢啊，我们哥俩还得指着您照顾呢，兄弟得嘞得嘞，谢谢谢谢谢谢，那什么您手里捧的这是大爷的骨灰包是吧，您赏给我，您拿着也不方便，您给我啊，我们这儿公文包也大，我装在里边随身背着，什么时候您说要我再请出来给您。好兄弟多谢多谢多谢，这儿递过去，一切都收拾好了归置完了，武二爷说咱们什么时候走，暮下登城，好求二位绕一下子时街。子时街是什么呀，是武大郎住那地儿，那趟街叫子时街，打那儿走干嘛呀，跟街坊邻居们打一个招呼啊，您各位多受累了，前些日子这点事闹的您也担惊受怕了，跟大伙儿客气客气。二位说这没问题，您别客气，您有什么事儿您就吩咐啊，我们都是您小兄弟，咱们走，咱们绕这边走。出来之后赶奔子时街，一到街口这儿街坊四邻们都出来了，不管怎么说这是好事儿，为什么呢，从军发配就比杀头强，二爷一路平安啊，这个跟您道谢，这是上等的官司，上等官司，我谢谢各位接邻给大伙儿添乱了啊，无二无礼，别别别，您可别，这咱别看住时间不长啊，都知道您是好人啊，这个替兄报仇啊，这是英雄，这是汉子啊，那我们这还给您准备点吃的了，这您带在路上吧，还有个老太太拿个包弄点鸡蛋拿着带着道吃，一早一晚回来看看啊，俩差人说回不来一早一晚了，有什么事三年以后了，哎，我这好孩子，这是啊，跟街邻们是洒泪分别，往前又走了几步，就来在了自己哥哥的门前，站在这儿看看这房子，哎，心儿那万语千言说不出来，正瞧着呢，有打旁边过了一个人，谁呀？此地的地保差人，啊，地保现在说就是街道居委会的负责人吧，啊。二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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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给您道喜啊，官司下来了，这是要上孟州了啊，三年就回来，快，哎，是给大伙儿添麻烦啊，您别客气，那个我给您瞧点东西，大师拿出了一张纸一锭银子，这个当年这房子是您哥哥租的啊，租的人家这个房东啊，当时还压了十两银子押金，人房东说了，您这一走估计您也未必回来再住这儿啊，这个原来这个写的这押金这条我们拿回来了，这十两银子也给您退回来了，按说这里有损耗人应该扣点儿，结果人家说了就不扣您钱了啊，十两纹银还这单子都在这儿了，二爷您瞧瞧吧，哦，哎，你瞧人家房东招谁惹谁了，挺好的房子租给我们出了这么一桩逆事啊，这单子你就撕了就完了，也不租了，三年后我要是再回来也不在这儿住了啊，看着也烟心，那十两银子您替我交给房东，就说五二跟人道歉了啊，然后桌椅板凳有个磕磕碰碰，让人归置归置啊，得嘞，您多受累，呵，二爷罢了，您是英雄，这事儿我替您办，您甭管了啊，一路顺风，回来咱们喝酒，哎，好嘞，回见回见回见，往前就走，地保帮着办事儿，列位说书说的是小地方，这叫人情世故啊，并不是说非得来夸马上来员大将，这边来员大将啊，这拿两个锤一万多斤，那个拿个枪八千斤啊，俩人跟这大战七万回合，那胡沁的都是知道吗，
这个东西得说的是真的，您一听抒情戏里嘛，得是这么回事儿。这些事儿料理平了，才出离了子时街的路口。出了子时街往右拐，这边还有一家，谁呀？可能熟悉武松这个故事人您知道，在戏说别兄这里边有一个关键的人物，一个卖水果的小孩叫乔运哥。大伙儿知道哈，当年就是乔运哥发现了潘金莲跟西门庆两个人这段感情生活啊。小孩嘴也快啊，后来告诉我武大爷了，大叔啊，这个不太好，有人呢比您呢疼我大婶儿啊。大叔气坏了，那怎么办呢？说您呢，您去吧，他们俩跟那楼上睡觉了，您赶紧去啊，您拿把菜刀给他宰了吧。把武大气的，我拿着菜刀我也够不着他们呀，是吧？说您不行就绑根棍儿啊，菜刀是绑根棍儿，您杀他去啊，跟青龙偃月似的啊。反正就这么个故事，咱不细说了吧啊。啊，这个孩子为这个案子出了很大的力，到后来上堂啊，什么作证什么的都挺好，都知道这是个老街坊，就爷儿俩过日子。有个父亲双目失明，天天在屋里也出不来，就靠这孩子走街串巷卖水果什么的，哎，糊口啊。转过弯来就到这儿了，离老远就瞧见运哥的门口瞧着呢。哎，二叔还在这儿呢，还啊？怎么？他知道。听人说了啊，打那边过来，你跟这等着，一会儿二爷打那门口过啊。二叔在这儿呢。武松过来了，一把拉住了。好孩子，连累你了。嗨，您别说这话，这个谈不到。那什么，大叔活着那会儿挺疼我的，特别好啊。我也没想到就出这个事儿啊。喂，不过我倒听说您这官司下来了啊，这个充军发配孟州是吧？行，挺好，这行，有两三年您就回来了啊！回来之后还上这儿来啊！我们还指着您照顾我呢。哎，好孩子啊，那个这事我也对不起你，尤其是也对不起你父亲。你父亲双目失明，就指着你做生意，由于我连累了你啊！你看，我不进去了啊，我这样也不好看。那个我在门口，我给你父亲磕一个头，算我道歉。说着话，撩衣跪倒。冲着大门就磕头，小孩吓得咕咚，你快起来，你别这样，你这他哪受得了，他也瞧不见你，白磕着呢啊，快起来吧起来吧。一头扎在武松的怀里，抱着他嚎啕痛哭啊，又哄着孩子，别哭了，好孩子啊，这个有两年叔就回来了啊，有人欺负你就提我，我知道啊，欺负我就说你让你回来把他们杀了啊。那好容易回来，咱别惹祸了啊！辞别了乔运哥，二姐差说：“二爷，咱们得走了。那什么，您看是不是把家什么都得带上点儿？什么叫带上点家呀？这是国家的王法，充军发配嘛，你得有个样子，脚底上砸上料，手上带着链子，还有一个家，木家。过去是行有行家，坐有坐家，死囚牢有死囚家啊。”充军发配带这个家不是特别的大，拼起来是一个整圆儿，上面三个窟窿，大的出脑袋，还有两个呢出手。那么说这个家多沉？据传说是7斤4两，我没有研究过，也没有什么资料，所以说咱们就按7斤4两说啊。二爷，您把这王法带上。哦，应该的，在堂上就应该带，就是因为都是自己人啊。现在咱们得正经的执行公务了啊！来，二爷您多避屈。把这链子夹都带好了，这两位借差背着包裹，手里拿着水火无情棒，一左一右跟二爷一起出阳谷县，赶奔河南孟州。什么月份呢？六月啊。现在说这个六月就是那会儿的农历阴历的六月，六月三伏正是热的时候。哎呦喂，走几步这汗就下来了啊。二爷还行，精神状态挺好，但是呢带着料带着家，简短截说这一天才走了20里地啊。找个小店房住下吧，二爷跟那儿坐下。这哥俩走了多少？20里。二爷也就这样，21里。哦，要这样话咱们可耽误了。可不吗？非得耽误了不可。因为什么呢？这一趟出来多少里地，每天走多少是有规矩的，比如说命令你30天之内把人得押到了，31天到了那就耽误了，那怎么办？这俩人得挨打，得罚钱
啊，说咱们这日子可就不够了。那是，二爷带着这个也没法弄，出了城了，俺给他拆了吧。对对对，那个二爷您辛苦了。哎，兄弟，你们辛苦，我没事啊，我这个这命里该着的，那个摘了吧，咱们好吧，都摘了，都摘。哎，别去，国家的王法。二爷，您怎您白跟咱们这行待这么长时间了，是吧？这个这好商量，哈，好商量啊！来来来，我给您，别，这家上有封条啊，家上啊有封条啊，在那对缝那儿啊，到时候一拆，你这封条没了，您怎了？这一趟出来那么长时间，哪天都背不住闹天儿，是不是？就说下雨给冲走了啊！我作证啊，我作证，你给我作证，对，我看见了，我看见了，啊！来来来，二爷您别客气，快，摘了啊，铁链子全都摘了。松快松快，哎呦，这就好多了，捆着不是滋味。您踏踏实实的，咱们一会儿啊叫几个小菜喝点啊，睡一觉，明儿咱们早起，趁着凉快早赶路，好不好？天热真难受啊，今儿咱们走的慢了，我跟您说，二爷，明儿咱们得补回来呀，要不然这日子不够。放心兄弟，耽误不了。喝了点酒，吃了点饭，哎，这仨人烫了脚睡觉了。次日清晨起来，现在说早晨五点来钟，仨人就起来了，凉快，趁着凉快好赶路啊啊！吃完了早饭，收拾利索，拿着东西，仨人奔孟州走。好，这一天，二爷也没有枷锁了，他又是练武之人呐，当当当当当当，这快呀！后边这俩，哎呀，哎，我说，要不把枷给他带上吧啊？追不上他啊！这玩意儿谁受得了？二爷，等会儿啊，这慢点啊，不追不上你啊啊！一路无书，当间有一个小插曲，离着孟州30里地有个地名叫十字坡，在这儿碰见熟人了，谁呀？孙二娘啊，开黑店啊，杀人呐、啊，卖人肉包子的孙二娘。这丈夫呢叫菜园子张青，两口子都是英雄好汉，啊，开始呢以为这是一个不认识人了，后来一聊天才知道，哟，吴二兄弟，赶紧，坐着喝酒啊！孙二娘还问呢，兄弟，这怎么好好的充军发配了？哎，不是杀了人了吗？杀人就得充军哦，杀了几个呀？是杀了两个哟，俩就得充军呐？我这一天20多锅包子呢。我一天够管好几回的了，兄弟，你别走了，你跟这儿帮着一块料理一下吧，好吧？武松说：“这不像话呀，这我带着他们哥俩，他们俩下一屉啊，下一屉多掺点菜，这俩人啊，这哥俩汗都下来。二爷可别答应这个。”武松乐了：“不能，嗯，他们也拉家带口的不容易啊，又何况呢？”我也不适合干这个啊，我要是走了我给人家都连累了啊。好在3年呢也好熬，3年头是往回走的时候，我上这儿看哥哥嫂子来。那这么说，我留你3天，多3天我不留啊，好吧？又住了3天，因为离着孟州很近，30里不叫事儿。3天之后又摆下了酒，吃饱了喝足了，跟孙二娘两口子是洒泪分别，赶奔孟州。进孟州南门，进南门不远有一片树林子，啊，俩人说：“二爷，树林子凉快会儿，咱们可到了。”“好好，歇会儿歇会儿。”“好，真冒了汗了啊，坐在这儿了。”哥俩把东西摊开了。“二爷，您委屈委屈吧。”“怎么着？”“到了，这家您得带上。”“哎呦，我都给忘了啊。”“是，您是忘了哈。”我就这一路很轻松，那是我替您扛着了，是不是？啊，对，您受累吧，这到这儿这没办法哈，您多避去。别，兄弟，不是这么说，是你们受累了啊。来，取郭家的王法前来，拿过来给二爷带好了，醉衣醉裙换上，什么叫链子料子全都弄齐了啊。二爷看看怎么样？哎，精神吗？啊，哪有什么精神不精神的？走吧，投文去。投文，此地叫孟州，最大的官是州官啊。按照这个程序来说，
两个差人带着犯人啊去见州官老爷，把这份公文递上去，老爷批完了，然后俩公差回去把这犯人留下放在馆驿，打这起开始服刑。但这个服刑就轻松了，为什么呢？这个也不像在地方上监狱里边，到这儿就是像劳动改造似的啊，给你安排点活，或者有的好说话呢，就只要不离开这儿，跟这儿待着没人管，甚至有的你自个儿找地儿住去吧，这都无所谓，不离开这儿就行啊，就是这么一个程序。走吧，咱们去见州官老爷，问呗，一问就知道，说这个州官老爷那衙门在哪儿啊？说在东大街，往这边来，瞧见那个门口那俩石狮子，那就是。哎，走了走，问一问，到了，一瞧啊，衙门口啊，那什么那个赵凯，把那公文给我。哎，赵凯把公文就给了朱培了，捧在手里边。您二位，影壁边上那儿有阴帘，那儿等会儿吧。啊，行行行啊，你去吧，我们等着啊。吴二爷找一旮旯，就这大石头台阶儿，嗯，一坐。旁边呢，赵凯跟这儿扇着风等着。朱培拿着公文呢，往里边走。这会儿什么时候呢？中午，几乎都吃饭了，衙门口也没有人盯着干活的啊。投文投给谁呀？啊，正瞧呢，又打里边出了一主，看穿装打扮呢，像是一个衙门口的伙计，身份也不是特别的高啊，年纪二十来岁，脸上有点浅麻子。这人姓张，外号叫张麻子啊。张麻子出来了。特别热情啊，哎呦哇，上差老爷到了是不是？哟，您别去别去啊，您辛苦您辛苦啊，俩人道个辛苦啊。这个这是投文的吧？是啊，有充军发配的。哦，太好了太好了，到哪儿来呀？有打山东阳谷县。嗯，什么案由啊？啊，是他是替兄报仇，一刀两命。嗯，英雄英雄英雄啊，我得见见我得见见见见。那么书中暗表这小子是怎么回事的，就是这衙门口跑里跑外的那么一个小伙计，也没有什么身份啊，但是呢聪明，来了什么人呢他都愿意给你主动张罗着，完事呢找你要点钱啊，目的就是为了挣钱啊。我得瞧瞧瞧瞧瞧瞧啊，就出来就两步到门口了。呵，这就是刚才您说那个武二爷是不是啊？武松一听这话站起来了啊，怎么人家挺客气，站起来了啊，小可武松，嚯嚯嚯，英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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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那什么那个这是刚到是吧？嘿，你看你们来这不是时候啊，为什么呢？天热，老爷这两天中暑了，好几天也不见人，而且我们这老爷脾气秉性有问题啊，就瞧不了这充军发配的啊，上堂来四十大板杀威棒，这个天儿你说再打四十板，这谁受得了啊？啊，你没事，我说去，我说去啊，我跟老爷那儿跑前跑后的，还有个人缘，老爷还挺疼我，哈哈哈哈，我是好交朋友的人，别多想，别多想，不要钱，不要钱，不要钱，话先告诉你，我不要钱啊。武松点点头，啊啊啊，这有劳了，您怎不要钱？不要钱，不要钱。坐着坐着坐着，给我，朱培就给他了。你也不认识，受累吧，哥们儿。哎呀，这说这就远了，就不要钱，不要钱。拿着公文往里边就走。那么说他有这个能力去见老爷吗？反他跟这衙门口啊待六七年了，见过两回倒是啊。你老爷出来坐轿子，他在外边等着，有时候风一刮轿帘看见一回啊，就这么个交情啊，这么交情。就敢说话啊！你给我，给我去，不要钱，不要钱，不要钱。往里边就走，进了头道门、二道门，这有棵大树，特别大一棵树，树底下支一张竹子的凉床。这个师爷在这儿躺着看书呢。中午老爷中暑了两天也没办公，师爷那时候齁热的，有一个竹子凉床，拿这个湿手巾擦的挺好，躺上面凉凉快快看看书，嗯。他过来了，师爷，师爷他熟啊，因为什么呢？这师爷好喝酒，没事他老给弄点酒，弄个菜什么的。师爷，啊，麻子，干嘛呀？啊，没睡着啊？以为您跟这儿睡觉呢。没有，
我也不困，这屋里边闷得慌，闷得慌，我就跟这儿躺会儿啊。刚才拿那个湿手巾擦擦这里，还挺凉快啊。小风一吹，差点睡着了。嗯，看看书。嗯，干嘛呀？那什么，那个外边来了一个配军啊，有打阳谷县充军发配到这儿的啊，投文来了。投文，你跟我说干嘛呀？啊，是你能送去是怎么着？不是您的头文，然后那个这主行啊，就据说是替兄报仇，杀了俩人啊，完事都没判死罪啊，充军发配。师爷一听这坐起来了，哦，两条人命都没判死罪啊，哦，这是个有钱的人呐。哦，要这么说这买卖咱们能干呢，您还躺下，您还躺下，躺下。您怎么？您在我们这儿老夫子啊？您想替兄报仇，这是英雄啊，是不是？而且刚才我瞧了，这大个儿有点意思啊。这跟着交个朋友，说实在的，没听说过。衙门口朝南开，有里没钱别进来。跑坏一双鞋还自个儿买去呢啊！我管他英雄不英雄，你明说吧。他是拿了钱是怎么着？拿钱来，我给他进去说一声。你也知道，老爷中暑了，不爱见别人，要不然让他等个十天八天的。您才。我跟您说啊，我昨天还跟他们说了，我说整个咱们孟州就一个圣人，就是您，知道吗？您不是那个人，您哪是爱财的人呢？对不对啊？说实在，这事您要办成了，底下小兄弟都得捧您。怎么还捧我？那当然了，您瞧您不爱财，您这仁义啊，是不是？您干脆，其实对您来说这事不叫事儿，要叫我去好，一年也未必投得上这文。您要去的话。文往这一放，老爷一瞧是您，呼，老夫子来了啊！当时就批起来了，而且连这四十杀威棒都能免了。那个传出去，这事谁办？您办的，那还了得呀！我真行，真的，我真行。这人呐，这各有一好，你说吃喝嫖赌也好，什么也好，人没有毛病的啊！你说这几样都不好，最起码你好别人捧你吧，甭管是什么吧，你得有一个爱好。金圣叹有句话，人无爱好不可交，因其无志性也。就人无论是吃喝嫖赌还是什么，你无论如何你会有一个小缺点，哪怕你这么清高，那么清高，不贪财，不爱这，那你最后人家表扬你，你也会很接受的啊，这是肯定的。忽悠这小子当当当当一捧，老夫子了不得了，快给我，我得去，天气很热呀，是不是啊？不能让他在外边中了暑啊啊，这个你可跟弟兄们说，这事是我干，那多新鲜，就是您干的呗啊！接过公文来，师爷往里边走。那么州官老爷真中暑了吗？就是中暑了。州官老爷四十来岁，姓陈，双名君谋，念书人，书呆子出身啊，人很好。但是呢，他这个念书人呢，他有时犯轴，有几样案子见不得，奸情见不得，人命见不得，土匪见不得。有这三件，只要上堂来，那四十八十啊，想起来想打多少打多少，啊，就这么一个主。这两天确实中暑了啊，坐在那儿也没精神，吃完中午饭呢，闷闷悠悠，拿着本书似看似不看的，跟这正难受呢。扭打外边，老夫子这师爷进来了，大人，怎么样了啊？中暑这劲儿过去点了吗？哎，好多了，但还是有点恶心。哎呀，大人您忧国忧民呐。啊，你这昼夜操劳啊！那个，哎，对了，这有一个公文，您瞧瞧。不是你怎么了？来配军了吧？啊，是来配军。也别人不了解你，还不了解吗？你说我为了他，我再穿上衣服，戴上纱帽，再升堂，再去见他，我受不了。是，我知道。您这个身份，这您为一个配军，您再穿上衣服，顶戴齐了再出去，犯不上，是不是？那个不过这个配军，我觉着干脆您呐高抬贵手就饶了他吧。我怎么就饶了他？凭什么呀？啊，什么案子？什么案子？替兄报仇。替兄报仇，仁义君子。哦，这好，很好，很好啊，很好。嗯，好，念书人嘛是吧？好，那就免去四十杀威棒，也不用再上堂了啊。然后就给他拿到后边，给他签一下，然后让俩差人回去，这犯人就落役就得了。落役就是落在管驿，算是接收过来，免去大堂上这一套。这老爷实在是难受啊，就照你说的办吧。好，谢大人。这儿出来公文拿好，盖好了章，又递给张麻子，成功了。
想着跟大伙儿说这事儿是我办的，您放心，可不就是您办的，别人谁办了这事儿，我替他谢谢您。张麻子拿着公文就出来了啊，往外走，春风得意，哈哈哈哈，不要钱。谁问你了哈、啊、这边一差二戒都在等着了啊，怎么着怎么着怎么着，嗨，这我跟您说兄弟，我跟这衙门十多年了，知道吗？也是老爷真喜欢我，刚才我去，老爷正睡觉呢，愣让我给薅起来了。哎，我说老爷有这么一事儿，堂堂堂一说啊，这个有一位五二爷啊，这么厉害那么厉害，然后如何如何，老爷感动坏了，哭了一包。哎，我这一劲劝完事，最后我说得了，免去四十杀威棒吧。老爷说好的啊，我说一切公文也简单一点吧。老爷说好的啊，完事就直接落役了。完事你跟这儿随便，只要不出离孟州怎么都成。老爷说好的啊。嗯，所以这个事儿不是我说呀，当然是兄弟有点小小的面子，也是哥们儿你的这个运气，要换别人就这点事儿，这没个千八百两银子哪办得下来。当然我不要钱，不要钱，哎，踢，不要钱啊，高兴啊，心里说我这么痛熏你们，你们仨得明白了吧啊。武松是干嘛的？那个看了看他，嗯，这位兄弟有劳了。哎，不要钱，你受累了。哎，不要，辛苦。完了，那意思客气客气，您辛苦了，得给钱，光客气啊。哎，这个我这个啊，朱培乐了，您把公文给我，您公文您赏给我，赏给我，您受累了，受累了。这两位借差对他无所谓，为什么呢？不定哪辈子再来了，来的话我们是公事，你也刁难不了我们。二爷这是英雄，你敢打他是吗？所以说官司这样无所谓了，公文接过来，那好，那我们咱们去管驿呀、啊。那管驿在哪儿啊？那个很为难，为什么呢？一个就是管驿在哪儿，在哪儿，你们去吧。要去人家走了就拉倒了这事儿。还有一个主意就跟着一块走，啊，万一在道上还能熏出来呢。啊，管驿在哪儿？由此往南有三里地，那个地名叫安平寨，啊，在那儿。呀，我们也不认识，我带你们去，不要钱。眼珠子都快出血了，走，咱们去，带着走。这一道上，嘿，哎呦嘿，二爷您真是英雄。我跟您说，要别人好，这会儿得上赶着给钱。话又说回来，上赶着拿银子来，我还未必管这个事儿。这是过了一道关，待会儿还有管驿呢。到了管驿之后，管驿呢还有官呢，管驿官还得见呢。管驿官岁数大了，我跟您说，他也是搭着心里边不舒坦。反正来的配军没有不打的，这四十板子你挨了，那儿就不用挨。但那儿要没打，这儿准得打，知道吗？好家伙，这四十板打在身上，噼了啪，啪了噼，噼了啪，啪了噼，叫这个天儿不定得多难受了。当然了，不打也行，是不是？这不要钱。说这个，武松乐了。哦，怎么说？还打呢？嗯，还打得不轻呢、啊。不怕打，不要钱。哎，走，气的呀啊！拐弯抹角到了安平寨，啊，到了管驿这儿了。管驿这门口这儿呢，摆着两条春凳，春凳就是宽一点的板凳，坐着这么四五个差人，热呀，跟这儿沏着大碗茶，这儿聊天说话。张麻子跑过来了，这哥几个认识，嘿，麻子，有话。一瞧后边啊，俩差人，一个犯人，嘿，这怎么样了？准知道带过来啊，这里边有钱证，怎么样了？什么怎么样？素的就是没有荤腥，素的啊，素的，你熏他，我还要怎么熏他呀？他们这熏的我都快花钱了，知道吗？而且这大个说了不怕打，知道吗？那行，你那你早说呀，那什么把咱那个鞭子板子
拿尿都泡上，后边有一尿桶，竹片子这鞭子都拿尿泡上啊，一会儿打的又狠啊，而且那个上面有那尿什么的崩在身上的挺难受的啊，啊这都泡上泡上，这一会儿打他，人都到跟前了啊，一会儿打他，就诚心啊。我也听见了，衙门口待好长时间，哪不是这个呀？嗯，列位，给钱还打吗？给钱就不打了呗。给您咋？您怎么了？连张麻子一块儿。二爷，您这个开玩笑，哈哈，给钱就不打了。哦，给钱就不打了！别喊，别喊，别喊，别喊！你站衙门口这么通喊，谁受得了啊？你比好，你还有能耐，有能耐，进来，啊！一犯二差，进来了，进来是一小跨院啊。等着，进去我们跟老爷回一声。嘿，就你这两条腿，你好好站着，就站这一会儿，知道吗？再想站，仨月之后了。嘿，等着，进去吧。我也跟这站着，闭着眼，根本就不理他啊。就这会儿功夫，有打后院出来俩人，前面这个呢是一个小书童啊，小孩11-12岁啊，在前面走，后边跟着一位公子打扮的人，20来岁啊，穿装打扮挺精神，这俩眼珠子呀泛黄，咱这眼珠子就黑的呀，蓝的绿的是吧，一个蓝的一个绿的都有是吧，那波斯猫那是啊，但这种的眼睛呢泛黄，打里往外走，这俩眉目就拧在一起，低着头啊，打武松这儿过，俩人擦肩而过，站住了，回过头来瞧瞧，看看武松，武松没理他，为什么呢？闭着眼跟着运气呢。哦，回过头喊自个儿那书童，寿儿，长寿的寿，寿儿。寿儿，二公子趴在耳朵这儿跟小孩说了几句话。哦，小孩一转身就奔着几个差人过来了，过来。哎，寿儿，什么事儿？公子问，这哪儿来的？这是？哦，那是那个我山东阳谷县发过来的啊，人命啊，替兄报仇，杀俩人。哦，行，去吧。一转身，公子爷，他是山东来的配军啊，他是替兄报仇，连伤两条人命。哦，这位公子就愣了，替兄报仇，重复了一下这四个字，眼泪下来了，展了展自己的眼睛，带着小孩转身就走。又等了大约20来分钟，里边有人喊：“戴佩军，戴佩军啊，戴武松。”武松心说：“今天就是今天了，打我倒瞧瞧怎么怎么样啊！”迈步就进来了。这里边是这个馆驿的大堂啊，一瞧呢，两旁边站着几个差人，后边地上放着一尿桶，桶里边插着什么皮鞭呢、竹板啊，这几个跟这儿。那意思今儿你跑不了啊，准得打上你。正当中做这官50来岁啊，岁数那会儿来说就算挺大的啊，眼神也不济，花白的胡子啊。来了吗？来了，上来。武松到跟前咕咚跪下啊，这官瞧瞧，怎么不跪呀？老爷他跪下了，怎么跟我一边高啊？个儿大，哦，个儿大。那个你们跟他交流过吗？来，您不用怕，这这不怕打。老爷那意思就是跟说好了花钱的事了吗？啊，那老爷这不花钱啊，而且告诉您不怕打，抵给老爷了。老爷点点头，站起来了。你叫武松啊，聪明而不聪明，伶俐而不伶俐。什么意思？就是你这个案子应该是死，你没死，说明了你在家里花钱了，在那儿花钱，到这儿怎么就不花钱呢？说你聪明而不聪明，伶俐而不伶俐呀！来，打！
说了一声打，打铅桶里边，把签子拿出来了，看，打，好嘞！打人家哥几个乐坏了，今天就是他了，看，让你瞧他厉害！别小瞧这打，这是学问。如果你花钱花到了的话，同样是挨打啊！一说打打，但是花钱了，这板子举起来，啪啪啪，血肉横飞呀、啊！打成这样了，十天痊愈。怎么呢？不伤筋动骨，没事儿啊！别看多使劲，跺着脚骂街，好家伙，满处飞血，这个十天就好，啊！你要说没花钱，那这板拿起来之后，啪啪啪，连肉皮都没动，你这算毁了。为什么呢？他打了你肉皮没事儿，肉皮里面的肉跟烂豆腐一样。搭回去之后得找大夫瞧，拿刀切开皮，把烂肉挤出去，再上上药，一年才能好。这就是你花钱不花钱了啊！老爷说：“给我打，好嘞，趴下，趴下，快！”武松一想到这儿了，再说别的没用，趴下就趴下呗。心说：“我可练过，练过什么呀？金钟罩铁布衫啊！啊啊，打趴下，往这一趴下，有人过来把二爷这外边这外裤给吞下来了啊！”二爷一使劲一运气，这两条腿的肉啊都是肌肉疙瘩啊，一个一个看着跟土豆那么大，两条腿蹬一下子啊，这时候拿鞭子拿板子拿出来，拿草纸擦一擦，怎么擦一擦，甩自个儿一脸尿也不行啊、嗯、这个有个名词，往上一举这叫龙摆尾，往下一落怪蟒翻身啊，嘿嘿，举起来了，药落还没落，书童寿儿进来了，端着一盖碗茶啊，直接就奔老爷这桌子这儿，往桌子上一放，老爷一瞧，啊，嗯，哦哦哦哦哦哦哦，那个，等会儿，为什么等会儿呢？平时这个有暗号啊，一端茶来准有事儿，打开这盖碗，碗里有一条，纸条俩字儿，恳请。讲情的意思，一瞧认识，这是自己儿子写来的啊，恳情啊，书童点点头，嗯嗯嗯，啊，好，知道了知道了啊，碗撂下了，停，那他说停的时候，这板儿可举半天了啊，打刚才一举起来，要落没落的时候，就瞧见书童进来了，准知道这里有问题啊，再瞧老爷看着碗儿，哦，可这举起来怎么办呢？哼。啊，看过那跳广场舞的吗？是吧？啊，来回来回举啊！老爷说：“下，住手！是是。”啊，板儿立在边上，大老爷站起来了，拿手一指武松：“哎，原来你身体有病啊！原来你身体不好，那不打了，是这个意思啊！原来你身体有病啊！”武松一抬头，没病。你智力有问题，把官气坏了，还有这么不懂人事的吗？啊，我说你说你有病就有病，知道吗？来带他下去啊，好好的给他调理调理啊，哪能这么不懂事呢？这肯定是有病，有病，有病，有病。啊，有人过来给穿上裤子，给扶出去。二爷还没病，走走走走走，这儿出来了。那么说送条的是谁呀？就是刚才跟武二爷擦肩而过的那个人，那个人跟这位管义官是父子，管义官俩儿子，这是您二儿子，眼珠子发黄，所以有一外号叫金眼彪，他姓施，叫施恩，金眼彪施恩，哥俩，大哥呢叫施勇，为什么听到替兄报仇他眼泪下来了呢？三言五语交代一下，有一个小故事啊。施勇、施恩亲哥俩，父亲跟这儿当这个管义官，本身也是当地人士，哥俩一直念书，后来说咱们光念书可没意思，咱们能不能学学武术，就找这么一位师傅。这师傅是哪儿的人呢？徐州人，姓蒋，叫蒋忠啊，有个外号叫蒋门神。蒋忠来了，教这哥俩练武术，一年是500两银子，这一晃交了有一年半。有一天呢，师傅带着俩徒弟走啊，
大公子二公子，咱们出去玩去呗。您别小瞧这个孟州啊，还有几个挺好玩的地儿，比如说有狮子坡啊，比如说有一个地名叫快活岭，快活岭啊，再加上这个还有一个地名叫斗鸡台，这都是孟州当地的算是名胜吧。说咱们瞧瞧呗，上哪儿？上快活岭。到这岭上一瞧，哎呦，风景也非常的好，而且岭上头有一家人家卖房，七八个院子连在一块儿，本来是开酒馆，但掌柜的呢家里有事儿啊，得上这个别处，这儿就不要，不要就谁要是买就卖给你们了，800两银子，蒋中就撺掇两位公子，太好了，风景秀丽，咱们跟这儿，你们念书也行，练武也行，开个酒馆，到时候朋友们来了，咱们有个聚会的地儿，800两银子也不贵，而且就卖绝了，就连地带院子，这七八个院全是你们的。哥俩挺开心，就接过来了。接过来之后，哥俩领一个东家，让这位蒋中蒋门神跟这儿当掌柜的，现在说话做个经理。好，开起酒馆来，写了三个大字叫快活林，在快活岭上开的快活林酒家，生意非常的兴隆，买卖特别的好。一晃半年，这天蒋中瞧着这，好家伙，他们家这银子跟流水一样这么近啊，这个玩意儿，二位公子商量点事儿吧，借我500两银子。说您要银子干嘛？说在这儿啊有一个烟花女子啊，很漂亮，我要把她买出来做我的小老婆。哎呦，那哥俩想，这不像话呀，而且您是我们的师傅，师道尊严，您这花钱买一妓女，不给。这一说不给，急了啊，汤汤汤三拳五拳的给这哥俩都打了。打完之后，人家他爸爸不干呢，管一关呢，我儿子这雇一老师，老师们还打了，这不行，这得办他如何如何。没想到蒋中家里有亲戚，他的姑父是此地的都监府的都监，三品的官员，那这都监呢叫张蒙芳啊，人家来了，哎，就我了这事儿吧，哎，这个伤也不重，尤其大公子这个，让蒋中啊写一个保证书，保证100天之内啊治好，100天没事呢就拉倒了啊，有事的话呢，这有什么医药费啊，全是他掏。你想他这么一出头呢，也没办法，就答应了，就给写了这么一个保证书，保证100天如何如何啊。写完之后，到100天的时候，这大公子还真挺见好，这家人也厚道，那算了吧，保证书一撕，这事拉倒了。105天，大公子死了，就这么巧，你再找人家没法找了啊，挺难受的。而且养病的这100来天，这大半年的时间，蒋中就把这快活林酒家就给霸占了啊，人家再找药人家不给了，说你们不管我们得管呢，都是我跟这儿盯着啊，什么叫买东西啊，添家务事啊，桌椅板凳啊，都是我花的钱啊，说你们要是要也行，这样吧，我退你们800两银子，这事拉倒，这买卖算我的了，这叫明抢啊。可找人打架去又没辙，打不过人家，要说比势力，人家姑父是三品的官张蒙芳，所以说这口气压在心里2年了。今天一听说人家这种能替兄报仇，使恩触动了心事，我要有这么一个主帮着我替我哥哥报仇，这得多好啊！所以说上堂讲情，就是这么一个事情啊。这儿料理完了之后，回过头来再说这位武松武二爷，有打这儿出来也没人敢惹他，也没人搭理他了。怎么呢？你看他给咱不花钱，给老爷花钱了，要不然的话老爷不能这么饶了他啊。那你随便吧啊，只要不离开孟州，你上哪儿都行。俩借差领完了公文，说二爷我们得回去了啊，回去交差，青山不倒露水长流，他连相见后会有期。俩人走了，就剩二爷一个人站在了馆驿的门口，自己想，我去哪儿，身上是还带着一点钱，但如果说住店的话，我什么时候能坚持下来？上别处住哪儿有啊？就这会儿功夫，又打这边来了这么几个人，走了跟前，嘿，那您是那山东来那武二爷吗？不敢，萧客，武松。哎呦嚯，这就是找您呐。哦，你们几位，我们就是此地人啊。来来，报个名，报个名啊！毛三狗四，猪五羊六，牛七马八，啊，都叫这个名字吧啊，挺好听啊。这个我们找您，我不认识你们，是我们久闻您的大名，知道您这个文武双全啊，能力大，我们都想学武术，我们打算拜您为师，行不行？来，给师傅磕头，给师傅，咕咚全跪下了。你这个玩意儿，
这起来吧，起来吧，是是，谢师傅，谢师傅，师傅您看这个，您住哪儿啊？师傅想了想，没地儿住啊，我这在这中军发配的呀，我没地儿住。你看这样，离此不远，后边一里地有一个天王殿，这是个庙啊。那庙里那个老道，我们都是朋友，在那儿给您收拾一间，您住，您看行不行啊？啊，行啊，我落魄成这样，住哪儿都行啊。好，来，头前带路。师傅您跟我来，这哥几个带着五二爷往后边走，一里多地没多远，眼瞅到了，一瞧啊，这个算是一个千年古刹啊，香火还挺好，往里边一走，大树啊，而且这个院子正当中有一个石头座，石头座有1000多斤，上面立着香炉，石头香炉也得500斤，绕过这香炉去，把老道叫出来，那个我师傅来了，有地儿住吗？有，都收拾好了。来来来来来来，到后边打开一间客房，二爷进来一瞧，这屋里怎么这么干净啊？嗯，应用之物都有，床收拾特别好，被窝、枕头、洗脸盆，反正挺干干净净，就好像有人住过。这个房间就是给您预备的啊！我们这个刚才说拜您为师，然后我们给您规制，太快了。是您甭管，您就跟着歇着，挺好，挺好的。坐坐坐坐坐着坐着，老道去弄吃的去。买酒买吃的啊，这几人打这儿起就天天围着吴二爷，一晃5-6天就过来了啊。二爷您看，您什么时候教我们练武术啊？哎呀，我挺惭愧的，我到这儿来带罪之身，没想到你们哥几个对我这么好啊。问题是我教你们，你们都有没有基础啊？你们都会什么？我们什么都不会啊，我们就是踏踏实实就跟您学，是吧？不是，你们学什么呀？也不用学什么，是吧？反正就这样就挺好。那你们到底学不学呀？看吧，是吧？这跟这儿有一句没一句跟这瞎说，正说着呢，院里边有人矫情。哎，你这样不行，你怎么能这样？俩人矫情啊！师傅，咱们出去瞧瞧热闹吧。院里来热闹了，啊，瞧瞧吧。啊，吴二爷一撩自己的衣裳，跟这几个人就出来了啊！站这一看呢，俩人啊，一个呢40来岁，一个呢10多岁啊，俩人这你一句我一句，你一句我一句，说的顺嘴角啊，直冒白沫子啊！这是怎么了？牛七马八过去了，两位两位两位，怎么回事啊？啊，怎么回事？上岁数那个，你问他，问这孩子，让他说。哦，小孩儿。小孩你怎么了？这样也就个18-19，顶多20的意思。小孩你怎么了？为什么我这个，你们给我做主啊，给我做主。那个这人是我师父啊，我是他徒弟啊，我要跟他学武术啊，我拜了好几年了，他都没教我，知道吗？完事他那会儿告诉我他能力大，他说他能够把这个什么这香炉啊跟这块石头啊都举起来，知道吗？结果呢好几年了，我也花不少钱，他到现在也没举过啊。完事我跟他说，我今天无论如何你得跟我去啊，咱上那庙那儿去，我亲眼瞧着你把这香炉把这块石头举起来，举起来我就相信，要不然我不相信，他骗我这么些年，他是个骗子啊。这师傅谁说的？谁答应你的呀？谁说学武术学武术举什么香炉啊？对不对？我没答应你，你就是个骗子啊。我听人说了，凡是师傅教徒弟，师傅不能举起这个来，就是个骗子。那几位回头看武松，师傅，原来江湖上还有这个话呢。武松这气谁说的呀？谁告诉你们的？哦，师傅教徒弟必须举这个香炉，举那石头墩子，举不上来就是骗子。这在广西教徒弟呢，也得上这儿来举了呀。没听说过呀。啊，这师傅站起来，有这么句话，天下都有这么句话，哎，试练武术只要教徒弟必须得举这个，举不起来天打5雷轰，知道吗？举不起来这个全家抄斩或灭九族，全家就剩一个人。武松一想，我们家就剩我一人了啊。这俩人跟这后，你一句我一句，你一句我一句，架不住这毛三狗四这几位。师傅，你不是骗我们吧？啊，要不您举一下，这玩意儿这枪到这儿了，你说真的也罢，假的也罢，吴二爷说怎么会出这么档子事儿呢？可事到如今，说别的没用了。哦，
我要举起来，我可就不是骗你们。那您举起来，您是我们师傅是吧？您行吗？您行吗？您别打了，看看我师傅吧，我师傅比你们厉害。来来来来来，五二爷拿眼一打量啊，石头弄的这么一个香炉，三个足啊，这个看着四五百斤，应该没什么事儿。嗯，闪开一溜，把人都喊在边上。二爷一伸手，先把这外边的长大衣服脱了，怎么呢？这不方便干活啊，把这脱了，卷个卷儿，扔在边上啊。周身上下收拾的紧衬利落，把鞋又提了提，活动了一下，就这一活动，浑身这些关节嘎啦嘎啦嘎啦直响，啊！这六个徒弟，师傅还行不行？是不是有问题？骨头有问题啊？没事，闪开。说着话就到了跟前了，半蹲着啊，拿手啊找这个香炉的腿儿，一问就知道这没什么。四五百斤啊，嗯，这个行啊。一问问动了，晃荡一下动了，嗯，好，嗨，一较劲，往哪儿较劲？往身上较劲。他得先搂在怀里边，然后再往上举，他符合力学啊。你要说过去这么拿这么举，这不像话啊，来不了啊。这一问，嗨，起来了，起来，往这儿一担，拿胸口挺住了啊，较着骨子劲儿。紧跟着再一使劲，你给我起来，啪，把这香炉就举起来了啊！大伙儿就，我的天，都这神力呀，神力呀，了不得呀！啪，往地上一扔。师傅不是骗子吧？哎呦，师傅，还一石头墩儿呢。这个啊，这个您现在您不是一个骗子啊，这个您试试吧。五二爷这气，我该你们的。但是话已至此了，那就来吧。跟地上抓了把土，在手上擦了擦。为什么呀？打台球你们都懂吧？哎，就跟那翘粉似的啊，他一定啊把手上擦擦啊，让这手啊有点土，好跟这石头啊有摩擦，好抓得住啊。来，往前来，侧着身，抠这边儿，抠边为什么呀？这多少年了，跟地上，他一定是啊吃在土里边，活动一下啊。哎，搬了搬，见松快，又转到那边去，哎，使了使劲啊，心说差不多，嗯，比那个香炉啊，哎，大约能重一倍左右啊，应该没问题。哎，来回着弄，弄完之后，把它先立起来，为什么呢？四四方方这么一个莲花座石头墩儿，你不立起来根本没法使劲啊，把它立起来，立起来，自己看了看，应该差不了太多，往起啊。斜着推，这边推起来，这脚就起来了啊！这手搁着底下，往这边找着劲儿，真用劲儿，浑身这骨碌劲儿嘎啦嘎啦响啊！愣往起抬，抬起来跟刚才一样，先担在这儿，使劲